真服了，在地铁口当街头位的，差点就让我吃饱了，还边吃边看热闹。马来西亚的猫山王榴莲千层蛋糕。猫山王的榴莲，对，要现开现做的。一般别的那个都用的是金枕，猫山王的真没这么见过。成本多高呀？我们这一个榴莲好几百呢。这是把榴莲肉跟奶油混在一起了，是榴莲跟奶油，然后有单独的榴莲往上面铺的，18层皮，17层榴莲奶油，然后3层的榴莲。饼好薄呀，现摊的那边啊，那边是摊饼的，对，现摊的。榴莲蛋糕，对，一个要半斤多，300块钱。人家都是临床的，像减肥健身功能人都可以吃啊，没有什么加值的。然后这个，再帮我拿一个老奶油那个。排队的时候继续吃，万万没想到临走了又被试吃拦住。买了是吧？买了，再尝一个，又赚了一小块，嘿嘿。来，这个味道，好冲啊！它很润滑到嘴里面。反正好就好在这奶油也不是那种纯的奶油，它里面也是加了榴莲的。这一口下去，榴莲的味儿巨浓，看到一些那个榴莲果肉拉丝的感觉，还有这种纤维的质感，这种感觉好棒啊！一口气全吃完了，嘿嘿嘿，开心。